我们来讲陈皮。同学们要说，老师呀，你嘴口是心非，你嘴里说的是陈皮，你搁黑板上写了一个橘皮。那么橘皮和陈皮又是个啥关系？我们来了解一下。从植物学上来说，橘皮是用的芸香科植物橘，注意一下，橘的以及它的变种的，它的这些柑子的、柚子的、橙子的成熟的果皮，注意这个说话，成熟的果皮来自于谁呢？芸香科。来自于芸香科的。我刚才强调是成熟的果皮，那大家说，老师你这么强调成熟的，那就有啥呢？不成熟的。所以说，在咱们中药里边，除了有橘皮成熟的之外，还同源一个植物是用的未成熟的果皮和它的果实幼果的话，我们把它叫青皮，叫了个青皮。这是讲到了这个橘子的这个叫着橘皮。橘皮呢，这是用的橘子的果皮，我这样子来画了，这是最外的一层，就是应该说是画成是橘黄色的。实际上呢，这一块呢，当然颜色有点不太对，应该叫橘红，叫橘红。里边啊还有一层像绒绒状的，里边的那一层绒绒状的这一块呢叫橘白，橘红加橘白叫橘皮，有这么一个说法。那我为啥要说这个呢？首先就是说，有人说卖那个陈橘红，陈橘红是啥呢？陈橘红呀，实际上也就是说，橘皮呢是由橘红和橘白两层构成的。就是我们有时候看到最外层的有一种叫做橘红色。如果我们用刀，记住用刀把它里边这一层给它挖掉，那就光剩的是啥呢？光剩的是橘红。那有人就会说，老师呀，我们都吃过橘子，那个橘子皮那么薄的，咋刮呢？这就是我们存在的。刚才我说是用它的同属的，就是同科的植物，比如说柚子的皮就厚吧，橙子的皮就厚吧。我们大多数是用的谁呢？用的柚子的和橙子的皮，有时叫这个橘红。所以有的时候说，在临床有吃药的时候，人比较讲究有橘白和这个橘红之分。啥叫橘红？那么还有人说的一个叫啥呢？化橘红，就加了一个化学的化，这是产在广东化州的，因为它那个橘子呢比较厚，叫做化橘红。那橘红和橘皮又有啥区别？橘红和橘皮有啥区别？我们下面课再来听。刚才同学们会提出，老师啊，你说的是陈皮，你写了个橘皮，那又是啥意思？橘皮啊，放的时间越长越好，越长越好，记住这话。橘皮放的时间越长越好，叫陈皮。叫陈皮的原因是陈久者，陈久者良，就是说放的时间它的质量好，也就是放的时间长了以后呢，那么它的燥湿化痰作用好。大家听过我课的以后，你就要记住，咱今年吃了橘子，咱明年再用作为橘皮用。你当下吃的，有人说你看在药店去拿药去，我们经常碰到，哎呀，大夫呀，你别给我开橘皮，我家就有橘皮呢。你那个橘皮啊，都是新鲜的，那新鲜的和陈久着呢又有差别，是不太一样的。
所以我把药材的情况跟大家说一下。另外呢，我再把产地说一下。那么大家在《诗经》里边背的时候，江南为橘，江北为枳，那也就是说，好像这个橘子呢，主要是长在江南。如果说呢，长在江北的话呢，那就叫枳了。这句话的意思有2层意思在里边，一个是江南的温度比较高，适宜于橘子的生长，而这个江北呢，相对来说呢，气候比较寒冷，那适宜于枳的这个生长的环境。你像这个橘子，在我们有一些地方，像南方这些地方呢，产量呢确实呢是比较多的，就是说的是和它这个植物的生长和生长的环境气温有一定的关系的。这是关于这个橘，可不是大家不要理解成为种在同样的这个植物，种在江南就是橘，种在江北呢就为枳，这是错的。这是我们谈到了这个橘皮。那么橘皮呢，在用法上，我们一般的来说呢，是谈到的是生用。就是我们说吃完了，不管是橘子呀、柚子呀、柑子呀的橙子呀这些的皮呢，你吃干净，吃了以后呢，把它洗干净，把它晾干。也有人比较讲究的是干啥呢？把它草用的，大多数都是把它生用的。那么草用的目的呢，我又来给大家讲一个小知识，因为它是用的芸香科的植物。我们来看一下这芸香科植物，刚才说实际上是这个里边，橘子里边是芸香科，它这里边在它的橘皮里边都有一个一个的啥呢？香囊。它芸香科里边含有一些芳香的物质，这个香囊里边含有一些挥发油的，所以有人就提出在使用前1周把它略炒一下，略炒了以后呢，那么一见热的话呢，热胀冷缩嘛，一热以后呢，它就这个囊呢就破坏了，囊呢一破坏以后呢，这里边所含的挥发油呢就容易挥发出来，这是叫做这个。所以说呢，有人提出来要把它呢炒一下的，就是略把它炒一下。下面我们看一下陈皮的它的性味和归经，因为每一个药我们都要讲它的性味归经。陈皮的它的性味是一个辛、苦、温的。你看，我们看到它的温性，大家就能够接受了吧？所以有人就说呀，吃橘子容易上火，因为橘子也是个啥性的呢？它也是个热性的，所以说它是一个辛苦温，以辛为主。我们在前面讲到的中药的七情的时候，就是讲到了4气5味的时候，那么辛能干啥？我们再来复习一下，辛能干啥呢？辛能散，辛能，这是作为复习。辛能行啥呢？行气和行血的作用。所以说呢，像橘子皮呢，这个药是辛味，但是略有一定的这个苦，性质是个温性的药。归经归的是谁经呢？它在归经上呢，主要归的脾经。你像归经，它毕竟有一个先后的，那么先归谁？先归到谁？那么它以这条归经为主，所以可以归到脾胃经，还可以归谁呢？归肺经。这是我们说到的陈皮的、橘皮的它的性味和归经。那么它的功效，橘皮的它的功效是可以起到作用可以起到理气。这里边我们说用的是理气了，所以我第1节课跟大家有时候在那讨论前面的课也跟大家讨论这个理理是调理，在这里边是谈到理气，理的气，理的是谁气呢？我前面在讲课时候跟大家强调，看一下它的归经，它归的是啥经呢？归的是脾胃经。
那么理的是谁呢？理的是脾胃气滞。理气后面又跟了一个啥呢？跟了一个健脾。我认为这个健脾啊是个补语，也就是说它能够理的是谁的气呢？理的是脾胃气，也起到理脾胃气滞的作用，这是它的理气健脾。又能够还能够干啥呢？还有很好的功效是这8个字，我把这个名词跟它，健是增健，健是强健，脾是指的增强脾胃的运化。但是增强脾胃的运化呢，我们前面在讲过芳香化湿药的时候，比如说讲到了苍术，讲到苍术这个药，苍术呢它是一个啥药呢？苍术是一个燥湿健脾药。我们在讲到利水渗湿药的时候，讲到了谁呢？茯苓。茯苓呢是一个渗湿健脾药。那么比如我们现在刚刚讲到了陈皮，陈皮呢是个理气，利气健脾。你看这几个药都是健脾药，都是健脾药，但是呢在前面的定语不一样，前面的定语不一样，这是谈到啥呢？是燥湿，这块是啥呢？渗湿，而陈皮是啥呢？理气，理气健脾。比如我们后面还要再讲到白术，白术呢是一个补气健脾，所以说大家在学习的过程中注意这些词儿的区别，你看都可以起到健脾的作用。苍术是燥湿，所以说它治疗的病症不一样，它是治疗湿、阻、中焦。那么茯苓是一个啥呢？茯苓是个渗湿健脾，是用于水湿内停。而陈皮是一个啥呢？陈皮是个理气，它主要是治疗脾胃气滞。你看都是由于脾胃运化不好，但是要究竟它的病因病机，也就查出它的原因，这就是体现了中医讲到的辨证论治。那么白术是补气健脾，白术是治疗脾虚，应该说脾虚生湿的病症，那你就要选白术。这几个药我为啥跟大家要强调，都是健脾，都治疗脾胃病变，但是原因不同，病因病机不同，我们治疗的病症不同。所以大家可能说，我们在讲陈皮的时候，陈皮是个理气健脾，它和这些药又有啥区别？我们通过这对比，大家就知道。那么陈皮呢是理气健脾，燥湿化痰。那么它理气健脾主要治疗啥症呢？治疗脾胃，就是治疗的脾胃气滞症，因为它能调理脾胃的气机的病症，所以治疗脾胃气滞的病症。那么治疗脾胃气滞的病症呢，而表现出来的临床的症状是啥呢？脘腹胀满，就叫做肚子胀，出现的食少吐泻，表现为脘腹胀满，食少，吃的少，就跟我们有时候说大夫呀，我这吃饭少得很，你可以用点陈皮。如果说呢引起来的脾胃气滞以后上吐下泻，你也可以学用点陈皮。所以说只要是脾胃的病变，脾胃气滞者的病变，我们都可以学用点陈皮。大家请记住，李时珍有这样一句名言，
说的是啥呢？说陈皮这个药，随生药则生，随降药则降，随泻药则泻，随补药则补。大家来看，就是李时珍啊，炸阳陈皮，炸阳陈皮啊，它有一个特点，随生药。这个随的意思就是说，跟它配，随着配伍，则随生药它就能生，随降药则就降，随补药则补，随泻药则泻。你看它多好的，能生能降能补能泻。比如我们说讲到的生，你像我们讲到著名的方子补中益气汤啊，我们大家通过这慢慢的接触中医以后，那么它随着黄芪呀、党参呀这些要配，它有升提的作用。你想，比如说补中益气汤，它随降药则降。比如我们后面配上了有一个足乳，形成了一个著名的一个方子叫橘皮足乳汤，那么它能够治疗恶心呕吐。那么它配上我们刚才说补药，它可以使补药补而不滞，所以在选用补药的时候，你像配上人参呐、黄芪的时候，往往呢要加上陈皮。又比如说在加工药材的时候，配熟地黄的时候要用到陈皮，都是它有一定的随着补药配伍以后，使补药起到补而不滞的作用。另外呢，它随泻药，你看有一个著名的方子叫痛泻药方。痛泻药方的这个方子的组成是谁呢？白术、白术、白芍、陈皮，和这个防风，我们这几个要搜。所以说呢，也就是说治疗脾胃病变，我们往往的选用到陈皮，只要是脾，也就是对于脾胃病变导致的上吐啊、下泻啊、虚啊、实啊，都可以选陈皮，因为还是和陈皮的理气分不开的，因为它不是一个破气药，又能增强脾胃的运化。这是说到了陈皮。另外呢，陈皮呢还有很好的燥湿，因为它是用的芸香科的植物，气味比较芳香。记住，大家加上这2个字，芳香，能够燥湿，还能够化痰。实际上，我们把这4个字的功效要拆开，拆开以后呢，要理解能燥湿。所以能燥湿的话呢，也就去它的这个作用的话，治疗湿阻中焦。你像导致的湿阻中焦啊，湿邪阻遏于中焦，湿邪阻遏于中焦导致的啥病症呢？你像导致的一些恶心啊、呕吐呀，就是湿阻中焦得呕吐和恶逆症。我们刚才说它随补药则随降药则降，看它配伍的不用，所以说它能够治疗呕吐啊、恶逆啊。也就是湿阻中焦，这个中焦是指的谁的病变呢？脾胃病变，就是湿邪堵着于中焦，影响到脾胃的升降功能失常了。所以说这是我们选用的陈皮。那选用陈皮，这组成了一个著名的方子，叫啥方子？叫着平胃散。你像我们说用陈皮这个药，它构成了方剂，为将来学方剂学打下良好基础，都是很好的1级重点方。那么再来看一下它燥湿化痰，它又能够燥湿又能化痰，所以治疗啥呢？治疗湿痰和寒痰。我记得我们在学中医诊断的时候讲咳嗽痰多，你要变呀。如果说是寒痰湿痰选用办，为啥说呢？陈皮呢，为啥说选用陈皮？陈皮是个温性的药，
所以温性的药它肯定能治疗啥症呢？寒，它又是一个燥性的药，性质比较燥烈，所以说又能够治疗啥呢？湿痰。寒痰和湿痰的区别，咳嗽痰多色白易卡者，大家听住，咳嗽痰多色白易卡者为湿痰。如果说咳嗽痰多而又清晰，那么这是属于寒痰。比如说它所组成了治疗湿痰的一个著名的方子叫啥方子呢？叫做二陈汤。所以我刚才说橘皮呢，它也叫做陈皮。为啥叫了个陈皮呢？陈酒之良，它往往的和谁在一块配呢？和半夏。我们来看一下，有一个方子叫这个二陈是指的哪二陈呢？我写到这了，一是指的陈半夏，二是指的这个二陈呀，就是指的陈半夏和陈皮两个药。如果我们说呢，在日常生活当中，你咳嗽痰多色白的，舌苔厚腻，胸膈满闷，你就开一点二陈汤。同学说老师我不敢开，你敢开。你到街上药店里边有一个橘红丸，看我如果刚才我不讲橘红，你不知道啥叫橘红丸。橘红丸就是用的橘皮的外边那一层叫橘红，这是我们说到，这就是说到了用它治疗湿痰。所以说再说一点呢，这个陈皮啊是治疗寒痰湿痰的一个药，所以我们在临床往往的用它治疗一些咳嗽和痰多。另外呢，我们说用这个橘皮啊，还可以现代的医学说来治疗胸痹。什么叫胸痹？实际上这个胸痹就是指的胸中的阳气闭塞不通，胸中阳气闭塞不通，不通则痛，实际上就是我们现代医学常说到的冠心病。所以橘皮呢这个药物呢也可以治疗一些治疗哪一种类型的冠心病，这要大家要搞清楚的。它是一个燥湿化痰药，所以我们说呢，用陈皮呢主要的是用于痰气交阻的，注意一下它的原因，病因病机是用于痰气交阻而引起来的胸中阳气不展导致的胸疼者。我们要配谁呢？橘皮，你像配谁呢？橘皮啊，配枳实和生姜，有一个方子叫橘皮枳实生姜汤。如果说大家有教材的话，你们在下面看说，橘皮所组成的方子大多数我们临床用的多，因为啥呢？中医在治疗治疗脾胃病的时候，是中医最有特长的。而陈皮呢，这药就是归的是啥呢？脾胃经。凡是也说脾胃病的寒热虚实、升降功能失常，都可以考虑到橘皮这个药，而且它是个理气的药。这是我们说到了这个陈皮这个药。那么一般来说的话呢，这个药物的用量，就是说我要用到多少？我刚才在讲课中，如果你会听课的人，你看他治疗脾胃病变，那就配呢。你像比如我们说配上厚朴，我们前面讲过的芳香化是药的厚朴，陈皮配厚朴组成了一个著名的方子叫平胃散。陈皮配上人参、黄芪这些药组成的著名的方子叫补中益气汤。那么陈皮配上白术、白芍组成的著名的方子叫痛泻药方。用陈皮呢，那么配上枳实和生姜组成的方子叫陈皮枳实生姜汤来治疗冠心病的。那么陈皮配上半夏所构成的著名的方子叫二陈汤来治疗寒痰的咳嗽症，寒痰和湿痰的咳嗽症。所以说呢，只要是脾胃病变，我们都喜欢加上一个药物，谁呢？陈皮这个药。因为我就刚才讲过的，李时珍称赞这个药，随生药则生，随降药则降，随补药则补，随泻药则泻。因为它是个啥理？就我认为啊，就跟我们人和人交往的过程中，这个药是一个啥药呢？是一个随和药，
跟谁都能搭班子做事儿。所以我倒建议大家呢会用到陈皮。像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啊，就是你像有人在家里头烧肉的时候啊，烧鱼的时候，哎呀，觉得想纠正一些腥味儿，为了肉呢容易熟烂，哎，就放一个橘子皮。像橘子皮实际上是一个用的，我们日常生活中呢，它也是一个很好的调味品。所以我希望大家学完了以后，老师呀，你说那些症状我也记不住，你记住一点，你吃饭不好，食少，纳呆泄泻，肚子胀，你用点橘子皮泡点水喝。如果说是寒的话，我橘子皮里边加一点生姜。我觉得有点热了，这咋办呢？我橘子皮加点谁呢？我加点蒲公英，你配嘛？你用很简单的一些方法来进行一些配。如果说你再不相信我说的话呢，那你在做肉的时候，你放点橘子皮进去，你看你做出来的肉啊香不香？所以说这个药呢是一个我们临床上的一个用的比较好的药。用药呢，剂量呢就是我们说到的是常规的用量。这是我们讲到了这个橘皮。那大家可能还说，那下面的附着的这些药，像橘子呢一生都可以做药用的。像还有个啥药呢？比如说还有我刚才提到的橘红。有橘红，还有橘核，有橘核，还有橘络，有橘核，还有啥呢？橘的叶子。那么由于要用部位的不一样，我再想强调一下，要用部位的不一样，它的作用不一样。你比如说我们谈到的这个橘红，橘红呢，我刚才说的。橘子呢是用的成熟的果皮，如果我们把它的内瓤挖掉，橘白挖掉，那么是叫做橘红。那橘红和橘皮又有啥区别？那相对来说的话，那个橘红啊，燥湿化痰作用强。另外呢，它和中，调和脾胃的，这是用到的橘红。当然，我们后面还有一个叫做啥呢？还有一个我写到上面。化橘红，这个化橘红就是产在广东化州的。化州的用了谁的皮呢？用了柚子的皮。用了柚子的皮呢，相对来说的话呢，那么它比这个橘红的化痰作用，化橘红比橘红的化痰的作用还强。那大家说，那橘红和化橘红又有啥区别？那化橘红呢，就讲到的道地。啥叫道地？地道的药材叫化橘红，这是说到了一个这个。那么橘核，可能大家有时候说在吃的橘子的时候，那优良品种现在没有核了，想要核还没有核。我记得我们那时候吃橘子的时候呢，都有可多核，吃了核了人很反感。通过我学习中医以后呢，哎呀，橘核还是个好东西。橘核是个啥好东西？你看现在乳腺增生的病人多得很，乳腺增生，你像比如说乳腺纤维瘤，你看有的人给小孩哺乳以后呢，或者说哺乳的不好，或者说呢有一些人爱生气，我说爱生气，它主要归的是肝经，所以说治疗乳腺疾病，橘核治疗乳腺疾病，另外呢还治疗疝气。你像一些男性病的，像睾丸肿疼，以核我理解以核治核，所以用它来治疗一些疝气疼痛呀，你像这个乳房结块呀，橘核这个药是很好。所以我想跟大家说有乳腺增生的人，下回你在吃橘子的时候，你把那橘核也给咱咽下去，别浪费了当然男同志可不行。那如果说男同志有疝气的人，那个橘核也是个好东西，像治疗一些小肠疝气现在我们常说的像前列腺增生前列腺炎那么橘核这个药是很好的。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有人吃橘子还就我们这当地人说，那还仔细得很，把那皮剥掉以后呢，皮上面那橘子上面还有那脉络，还有的人把它一点点的要撕掉，专门吃那个橘子。实际上你通过我这学习以后，你下回再吃橘子的时候，你绝对不会把那络给撕掉了。
你现在要中药店，你要开个菊络去，没有，因为它药店里头现在没有。谁给你把那橘子再收集下来，那个络脉再收集下来，再晒干，晒干以后，你说能有多少？几乎是没有的。但是用菊络这个药治疗咳嗽而引起来的，就是说有人常说，哎呀，我咳得淡了2个勒子都疼了，这个时候你吃菊络是最好的。中医讲到以络通络嘛，如果你咳嗽胸胁、胸阴作疼，胸胁淡了2胁了疼痛的话，那菊络是最好的。你下回吃橘子啊，我再想，下回吃橘子你不要再那么细发了，你把那菊络吃了。那同学开个玩笑，你把那菊核也得咽下去了啊，那是开玩笑。真的，我在临床有次治疗乳腺增生的病人，那时候我就说，下回你家再吃橘子，你把那菊核给咱收集下来。就是用菊核和菊络的菊叶子轻。刚才我说菊核呢，治疗肝气郁滞效果比较好，像乳腺增生啊、前列腺疾病啊，你像疝气疼痛。但是菊叶治疗啥最好？还是归的是肝经，它治疗乳房疾病用的好。就是我刚才提到，现在乳腺增生的这个疾病呢，现在发病率呢，相对来说呢还是比较高的。如果说有乳腺增生的人，到了秋季的时候，我们在吃橘子的时候，你给他把要一点菊叶，我经常给病人推荐，我说你下回呢就把那菊叶呢泡水喝，心情好一点，用菊叶泡水治疗乳腺增生还比较好的。像有一些人呢，在来月经前2个乳房胀，你可以用菊叶泡水喝的。这就是我们给大家讲的，讲说啥？你看这个橘子呀，全身都是宝，全身都可以做药。那么你吃完了肉，你把皮留下来，那么核呢吐了以后呢，把它收集下来。再说呢，有络的话，你别把它再扔掉了。在买橘子的时候，叫他给你搭一点叶子回去，来治疗啥呢？来治疗一些乳房的一些疾病。这是我们说到了这个橘皮这个药。现在呢，像橘皮啊，像有一个叫着这个陈皮。陈皮呢是以广东啊产的比较好，就叫做化橘红，那个价格贵得很。有一天呢，我在有一个中药房说要卖那个橘红呢，那个橘红啊就贵得很，特别贵，是特别贵。你像广东人呢，他又搞了啥呢？酒制陈皮糖，酒制陈皮嘛，陈皮就是咱这陈皮，还有啥呢？陈皮的这个做成了一个小食品，都是干啥呢？都是我们这里边的理气健脾、燥湿化痰的这8个字作用。所以说橘皮啊，不仅仅是一个药物，它也是一个小食品，它也是一个食品药。你看就是我刚才说，广东人把它加工成各种的，就是小食零用口，尤其是女同志爱吃的，那确实很香，我都很爱吃的。酒制陈皮，它帮助消化。那么在我们大家学完这个橘皮之后，请大家再来看一个药。那么再看一个什么样呢？再来看一个青皮。那么青皮和陈皮之间的关系是啥？那么青皮，咱也说呀，9月份我们吃的那个橘子的皮是青，是颜色是青的，那是不是橘皮？告诉你，不是的。想告诉你不是的，你不能说啊，青颜色的就是青皮。那成熟的橘红色的，那就是橘皮，那是错了，请大家注意一下。所以我们通过这个学习以后，它俩是不一样的。不一样在哪呢？你看青皮和陈皮，我想说用的同一个植物，都是用的芸香科的植物，而且都可以用它的以及它栽培的变种的它的果实。请注意一下，我刚才在这说。橘皮啊是用的成熟的，而青皮是用的是啥呢？青皮用的是幼果，或者我们说是用的未成熟的，两者是不一样的。这里边我就想渗透一个知识，渗透一个什么知识呢？同源一个植物，我们采集的时间不一样，作用不一样，你别把它弄染了啊！我青的和熟的是一样的，不一样。
那么成熟的老了，人老了就成熟了，所以它作用不一样。我一再强调，陈皮是个啥呢？利气药。我们注意听，所以说我把橘皮就很快就讲。橘皮呢是成熟的果皮，青皮是用的未成熟的果皮，它俩作用不一样。我们来看青皮，注意听它俩的区别。这是用的未成熟的果实，这是用的成熟的果实。所以说，人家青皮是破气，而陈皮是一个啥呢？利气。力量的强弱不一样，就是怎么说呢？一个老头跟一个小伙子比，谁的力气大呀？小伙子力气大。那青皮啊，就相当于那小伙子破气药，而陈皮呢，相当于一个成熟的一个人，那么它是个理气药，调理气机。这是一个行气的力量强弱不一样。二一个，它的归经不一样。你看我刚才说。陈皮是理气健脾，我们来看一下青皮。青皮是破气疏肝，那么也就是说，人家青皮是治啥病？青皮是治疗肝气郁滞。我在讲理气药的时候，一开题就讲了一个气滞和气逆症。那么气滞症有脾胃气滞和肝气郁滞。所以说呢，用青皮这个药破气疏肝，它是治疗肝气郁滞症。人家陈皮是啥呢？理气健脾，是治疗啥症呢？是治疗脾胃气滞症，不一样。我想说啥呢？两个药归经不一样，力量强弱不一样，所以作用不一样。所以临床也有人把那个陈皮啊，他们这样子开。我有时候也这样子开成是啥呢？青陈皮各10克比如，既要选青皮的破气的作用，又要选陈皮的理气作用，既要用青皮破肝气，又要陈皮干啥呢？理脾气。所以说，你看两个药归经上不一样，作用上不一样，治疗的病症不一样。另外呢，青皮又有啥作用？青皮除了有破气疏肝，还有很好的消积化滞。用它呢又有可以起到消积、消食积而化滞。你看化滞都是讲到力量上强的，从用字上，甚至我们讲课上语气上是力量强的样。那么我们言外之意，虚人敢不敢用？虚人不太选用青皮的。虚人能不能用陈皮？随生药则生，随补药则补。所以说虚症人家用陈皮，虚症人不用青皮。青皮是一个消积化滞的药。那你说治疗啥病呢？治疗严重的胃病，甚至我们常说的胃癌呀、食道癌呀等等。像有的时候肝癌的这些病人，叫做真假急剧的病人，我们选青皮，不选用陈皮这个药。这就是我们在讲课中把大家给对比了青皮和陈皮。如果是你单讲陈皮，单讲青皮这个药，大家没有办法。所以说青皮呢，这个药是治疗肝气郁滞，在上者乳房胀疼，在下者疝气疼痛。那么胁肋胀疼者，肝气郁滞的病症选青皮。如果说一些气滞血瘀导致的真假急剧、食积脘腹胀满，就是我们常说的像一些肿瘤的病人，那我们说要选用到这个青皮。如果说呢是脾胃气滞，一般比较虚症的话，病情轻的话，请选陈皮而不用青皮。如果说有湿痰的话，寒痰咳嗽，脾胃功能失常，我们选陈皮，不选用青皮。像临床我就很喜欢用青陈皮两个药同时开。像有的人3个月、4个月不来月经，把人憋得胀的，2个乳房胀。有的病人老说呀，我就是月经不来，难受的很。那赶快我就选一个
叫做香棱丸。香棱丸当然后面有香附子呀，像三棱呀、鹅珠，配上青皮去。所以你一用上青皮以后，有的病人那马上就会告诉呀，我吃了你的药，乳房不胀，月经也来了。它是一个很好的疏肝的药。另外一说到的是破气疏肝药。这就是我们这一节课跟大家来讲到的青皮和陈皮，就是陈皮和青皮的这2个药。因为我要在这说，它俩是用的同一个植物。我再来说一下，橘皮呢是在9月、10月的时候采收回来的。你看那个青皮是在啥时候？在5、6月啊，就是很小的果实。所以也有人把那个青皮啊写成4花青皮，就是小小的把它切成4瓣来作为青皮，作为我们青。有的呢就长得那很小的幼小的果实，就把它来收集，就落果嘛，就是落果掉下来的，我们做青皮用的。所以我们为了区别青陈皮的作用，有人这样子来形容的：老者力缓，轻者力猛。记住这话，老者力缓，老者力缓。你像陈皮呢，就是个老者嘛，力量是缓和的。那么青皮的话是轻者，轻者呢力量猛，是一个破气药。这是我们给大家讲到的青陈皮的它的这个对比了。岐黄学社中医文化传承先行者。